汉语博大精深，趣味无穷。即便是多位刻板枯燥之语的古代官府断案判词中，亦有语风机巧，令人忍俊不禁者。今则十分雷人的十则判词，与大家分享。一、北宋重阳县县令张勇发现管理钱库的小吏，每日都将一枚小钱放在帽子里带走，便以盗窃国库罪把他打入死牢。小吏认为判得太重，遂高喊冤枉。张勇提笔写下判词：一日一钱，千日千钱，绳锯木断，水滴石穿。小吏无话可说。二、南宋清官马光祖担任京口县令时，当地权贵扶王强占民房养鸡喂鸭，反状告百姓不交房租，示意地方官代他勒索。官司到了衙门，马光祖实地勘验后判决道：情则金卵鸭卵，鱼则盆满钵满，福王若要污钱，直待光祖任满。三、明代时一年仲春，湖南长沙农村两户农民的牛顶斗在一起，一牛死去，一牛受伤，两家主人为此大吵大闹，不可开交。当地的县令也难断此案。这天，两家主人听说派守祝枝山查访民情路经此地，便拦路告状。祝枝山问明情况，当即判道：两牛相斗，一死一伤，死者共食，生者共耕。双方一听，觉得合情合理，于是争端平息，两户人家来往比以前更加亲密。四、明朝代宗时，江西南昌宁王府饲养了一只丹顶鹤，为当朝皇帝所赐。一天，宁王府的一位仆役带住这只鹤上街游逛，不料被一户平民家饲养的一只黄狗咬伤，狗的主人吓坏了，连忙跪地求饶，周围的百姓也为之讲情，但那位仆役不顾众人，拉扯住狗的主人到府衙告状，状词上写住八个大字：鹤系金牌，系出御赐，知府接状，问明缘由，挥笔判曰：鹤系金牌，犬不识字，禽兽相伤，不关人事。判词堪称绝妙，给人入情入理之感。仆役无言以对，只得作罢。五、明代福建龙溪县张松茂与邻女金妹兰私通，被金家捉奸成双，把张松茂捆将到福建巡抚王刚中的大堂上，金妹兰跟住也跑来了。王刚中一看二人外貌都是眉清目秀，举止儒雅，不像是放荡奸邪的小人，便有心成全二人，便问道：你俩会作诗吗？张金二人惊魂未定，听了这句有些莫名其妙的问话，都赶紧点了点头。王刚中便指住堂前檐下蜘蛛网上悬住的一只蝴蝶，对张松茂说：如能以此为诗，本官便可免尔等之罪。话刚说完，就听张松茂吟道：只因父性太癫狂，游遍花丛觅异香，近日误投罗网里，脱身还及探花郎。探花出身的王刚中心想，此人才思敏捷，而且诗中有悔过之意，很是难得，便又指住门口的珠帘子，对金妹兰说：你也以此为题赋诗一首吧。金妹兰略加思索，随即念道：绿云披成条条直，红线相连掩掩齐，只为如花成片段，遂令诗节至参差。王刚中听罢，不觉击节赞叹，见他二人郎才女貌，年龄相当，便提笔写判词道：佳人才子两相宜，致富端由祸所积，判作夫妻永偕老，不劳钻学亏于戏。二人磕头拜谢，金家见事已至此，也就息事宁人，
很快为二人办了喜事。六，明朝末年林猛初编入的初刻拍案惊奇第十三卷，赵六老侍读桑蚕生张知县朱萧成铁案，讲了一个二字深夜打贼误杀父亲。本来杀贼可恕，但却因不孝当诛而被判死罪的故事。某地有一财主赵聪，甚为富有，与其父赵六老分开生活。一天夜里，一人在墙上钻洞，爬进财主家，被家人发现，一阵乱棒，活活打死。待到举灯一看，被打死的贼子竟是财主的父亲，报了官。当地有关官员觉得甚难判决，儿子打死父亲，本应判死罪，而当时只知道是贼人，并不知是其父，按理又不应死罪。知县张进判道：杀贼可恕，不孝当诛，子有余财，而使父贫为盗，不孝明矣，死何辞焉？随即将赵聪重责四十，上了死囚家，押入死牢。七，明代天启年间，有位御史口才颇佳，一名太监心怀嫉妒，设法取笑御史，便赴一老鼠前去告状。此鼠咬毁衣物，特勤来请御史判罪。御史沉思片刻后判曰：此鼠若判吃杖放逐则太轻，若判绞刑凌迟则太重，本官决定判他宫刑阉割。太监自取其辱。八，清朝康熙年间，福建泉州城外的风韵庵中住有一位年轻貌美的小尼姑。该尼姑与一位姓孙的公子相爱，想还俗嫁给孙公子为妻，但又怕人说三道四，思前想后，便向州府呈状，请官府恩准。周太爷接状一看，觉得有些可笑，便在小尼姑的呈状上批道：准准准，准你嫁夫君，去缠心，抄半心，脱袈裟，换罗裙，免得孙风敲月下门。九，清乾隆年间，一寡妇想改嫁，但遭到家人与邻居的阻挠，她就向官府呈上状子，豆蔻年华，吃藕双寡，翁上状，树已大，正瓜田里下，当嫁不当嫁。知县接状，挥笔判了一个字：嫁。十，清代郑板桥任山东潍县县令时，曾判过一桩僧尼私恋案。一天，乡绅将一个和尚和一个尼姑抓到县衙，曹曹嚷嚷地说他们私通，伤风败俗。原来二人未出家时是同一村人，青梅竹马私定了终身，但女方父母却把女儿许配给邻村一个老财主做妾，女儿誓死不从，离家奔桃花庵削发为尼，男子也愤而出家。谁知在来年三月三的潍县风筝会上，这对苦命鸳鸯竟又碰了面，于是趁夜色幽会，不料被人当场抓住。郑板桥听后动了恻隐之心，遂判他们可以还俗结婚，提笔写下判词曰：一半葫芦一半瓢，何来一处好成桃，从今入定风归迹，此后敲门月影摇，鸟性月时空极色，莲花落处尽偏娇，是谁勾却风柳岸，寄取当堂郑板桥。